4位苦主啊，他们的另一半都有拖延的症状，而且是重症患者。到底有哪些拖延的行径让人火冒三丈？欢迎他们出场。介绍第一位，曾雅兰。欢迎雅兰姐，欢迎王丽人丽人姐，欢迎罗美玲。欢迎祖雄，祖雄。欢迎这个一王3后的受害者，他们听说都是他们的另外一半都有拖延的症状。侯昌明是很会拖，你不知道吗？他们是那种见急履急的人，这样子说到什么做什么的人。感觉没有，他只有赚钱不拖，其他都很会拖。只有跟钱有关的。Terry 是一个行动派耶。 Terry 跳舞都那么快，怎么会拖？他是一个大家都知道他是一个非常自律的人，然后也很严谨的人。所以他碰到很急的事，他都会很快处理。对，碰到很一般的事，想说慢慢处理；碰到不要紧的事，他就拖延处理。所以他有先分等级，对，分等级的。心中有轻重缓急。对，那你的外国老婆怎么了？他一直都拖延症，从我们交往到现在结婚生子，他还是一直都是有拖延症。你们交往到结婚有多久？交往到结婚1年多，那没有拖到，很正常啊。节奏是对的啊。对，有在赶进度。然后结了婚以后到生孩子，隔了多久？就是结婚的时候已经怀孕3个月了。所以谁拖了？没有人拖啊。你在拖什么？都你在拖吧？我有在拖。你不喜欢穿衣服嘛？都是先脱了才有孩子的嘛。对，先脱光再脱单，再脱单。哎呦，双压。他一堆啊，那些黄段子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聊拖延，听说它是一种症状。是哦。亲爱的，可以请你不要这么爱拖吗？你的拖延真的让我很不爽。婚纱拖8年，粉刷拖6年。哇，粉刷拖6年，你真的有点押韵哦。而且还用客家腔。婚纱拖8年，粉刷拖6年。好精细。你们是有听清楚吗？没有，我跟我老公就是我们结婚8年了，小孩也8岁了嘛。那就是刚开始我们就是宴客，但是一直都没有正式的婚礼，婚纱也没拍。那后来第2胎因为体态还没恢复，他就说我觉得我们要状况好一点再一起拍。我说哦好吧，那就这样吧。然后最后真的好不容易有拍一组了，是电视台的圆梦计划，很漂亮哎，对呀，看不到脸哎，但这不是我要的啊，好漂亮，很漂亮啊，你还要怎么样？对啊。不是，人家也想要蓝天白云、沙滩，或者是那种外景。你要去拍婚，你要去外拍那些大自然的那种婚纱照啊。对啊，我要婚纱照。10年真的可以弄一下，很需要。这个就算了，然后我们家就是也是因为就是生老大的时候，我们刚买了新房子嘛，就搬进去之后一直都没有粉刷，然后后来也是生了第2胎，又碰到疫情，公办不能进来。也不是，就是因为我想说很多事情能省就省，但我们有整理的就是那个天花板，那他就说那我们每一年都来粉刷一次，因为小孩不是都会画吗？然后说那要不然我们就是一次就再来粉刷。那后来就一直老2就生出来之后就疫情公班不能进来，然后就怀了第3胎了。他就说啊，你怀第3胎，我们那个油漆也不能用，对孕妇不好。我说那我坐月子的时候你可以处理吗？他说好，我一定会弄。结果我坐完月子出来，现在小孩已经3个月了，我们家还是没有粉刷。他有说为什么吗？因为他就说不急呀，到时候一起弄就好了嘛。不是重要的事。 Terry 现在可能也比较，Terry 现在比较很忙哦，他现在比较抢手了啦。他很忙，对，他现在比较忙 ，case 多了，对吧？对。他有答应要给你一个完整的婚礼吗？答应过没有？还是你只是说你想要而已？我想要。对他有答应过没有？好，那你不能说我弟弟，我弟弟帮我弟弟说句话，他这个人。他答应是说1不2的人，你知道的。我觉得他真的很实际了。他有实际，对的。你们会弄天花板，为什么不一起连墙壁一起就修下来了呢？这个我也不知道。没有，可能刚结婚的时候还没有那么多钱，比较拘谨啦。对，而且我们那时候买房子，最后身上不到20万。对啊，没那么多钱了。他就说不急，到时候而且还把婚礼办一办嘛，到时候可以赚一点，那个 OK 了，到时候。下婚礼很贵。对啊，还要算一桌太
场地啦，还要算台上的钱呢。上半流水席还我也在算了，很难赚钱的。对哦，真的很难吧？这不好，算，我取消。我讲一个就是怎么了，老婆？前阵子的。出门前才哺乳，差点被检查。哺乳跟遣返怎么会有？因为他现在都是平喂，我们都是挤奶之后，然后再只是不是亲喂，不是亲喂，都挤出来，然后平喂嘛。然后可是他每次是我跟他讲几点出门，然后比如说3点出门。然后3点我快要出门的时候，他说：“我要去挤奶。”他一挤奶就是至少半个小时。对啊。然后平时出门就算了，半个小时也不会很多。但是因为我们前阵子换公司，我们的那个居留证是就是比较急迫一点。28号到期，然后我们只有几天的时间去处理。我就安排27号，因为前阵子也很忙。太赶了吧？对，就是但是27号一定要处理好。我已经跟他讲，是重要的事情。OK。然后27号因为我早上是有工作的。移民署开到5点嘛，然后我就预计我们从家里出发，3点一定要出发，3点出发到那边大概是抓太紧了，太紧了，因为我工作回来的是2点左右，我就跟他讲说3点出门，对，3点出门，他3点跟我说他要哺乳，他要去挤奶。挤奶挤到来3点多，我们出门到那边又大塞车，遇到大塞车，然后去到那边紧张哦，就直接不能处理，没办法了，不能处理。对，那隔天怎么办？就是剩下28号，所以我们是在当天处理好。真的是差点压线。如果当天没有处理好，就是要出境，要出国，就要立刻买一张机票飞出去了。但是逃出去的那个，逃出去。哎，你们生了孩子之后吵架的频率有比较高吗？有，但是我都一直把它按住。不行，把我自己的内心按住。不要，亲爱的，你又吵架。就是我觉得那个婴儿一直哭的时候，有时候只是简单讲任何一句话都会爆炸。对啊，对，新生儿的阶段真的很容易会吵架。有一天是刚从月子中心回家的时候，然后因为他也吃饱了，尿布也换了，然后就是想要睡觉的时间，他就一直哭，连续哭1个小时哦。然后不管用什么方法，他都一直持续在哭。然后我太太就问我说：“哦，会不会是他要换奶粉啊？会不会奶粉不适合？”就问我一堆问题，你知道吗？那时候我就内心很想要用吼的，你知道，很想吼他。我怎么知道？可是我要想吼的时候，我又把它按回去了，这样。你又把它按回去。把那个猛兽给它按回去。辛苦了。祖雄说他老婆差一点被遣返，对不对？我有一次也差一点出不了国，是因为唱民歌吗？对，而且你知道我老公是一个非常有一点那种。就是反正不到最后一刻他是不会做，就是反正有时间就再等一下嘛。这个某种程度是一种自信，因为我只要做没有做不好的。对，然后他就觉得没关系，快到了再弄就好了。然后我就有一次我们要去夏威夷，好，然后夏威夷那时候美国已经免签了，然后免签，但是你还是要线上申请一个出国的，然后好像旅游签证，对，美金之类的。好，然后我就会跟他说，你要记得哦，不然我们出不去。他就说好啦，知道啦，你不要一直念好不好？很烦呢。他就会一直这样讲我，然后我就想说，我好心提醒你 ，OK， 好，你 OK， 因为英文我看不懂。不然我就自己去弄了，好，所以我才会仰赖他嘛。然后我要出国的前几天，我说我们4个的你都弄好了吗？他说早就弄好了，好不好？我办事拜托。我就说好，你弄好就好了。结果呢，你知道我老公那种很爱拖延的人真的很讨厌。我们每次出国，不是要提早2个小时吗？对，他都说。我跟你讲，不用啦，那2个小时你在机场里面浪费时间，我跟你讲1个小时就够了。他每次都这样跟我讲，我说1个小时不行。你知道有时候登机的人很多，真的很恐怖。我们常常都是在机场上奔跑，抓着小孩冲一家4口，每次出国都是度假的悠闲感都不见了。对，然后开始很紧张，心脏快要从嘴巴跳出来那样。然后那一天又是慢吞吞的，然后是我一直跟他说，美国不能太晚登机，所以有提早一点点。然后呢，我老公又是喜欢那种慢吞吞，然后这边看看那边看看，然后反正登机的人好多，我们不用那么早，我们最后再进去就好，不用跟人家人挤人还要排队。我就说好，随便你。后来呢，到最后一刻，比如说我们后面还剩几组人而已，然后我们要进去的时候，然后那个海关人就说，不好意思，你儿子的没有美签哦。我说怎么可能？他说
说你老公、你跟你女儿都有，就你儿子没有。我说不可能吧？怎么可能4个人一起申请，只有我儿子没有？然后他就说真的没有，所有的资料就只有你们3个，你儿子完全没有。然后你知道吗？我老公开始紧张，我说你不是说好了吗？他说对呀，我明明弄好了，怎么可能这样？然后我就说那现在怎么办？然后他就说不好意思，因为我们在15分钟就要起飞了。所以，如果你这15分钟，因为要线上申请，15分钟内，如果你没有申请好，紧张，你就不能走了。我说怎么办？怎么办？然后我女儿就说：“妈妈，惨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”然后开始小孩子一直开始大哭，好像就是好像就是什么警察要来抓一样。对。然后我超紧张，因为机票都买了，行程都规划，假也都飞机就在眼前。对。然后我老公说：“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，我现在马上申请。”然后你知道他就用手机又缓缓的拿出来按。我们一般在按的时候，我们不是都会很快的那种身份证字号，然后什么英文名字这样按，对不对？我老公是这样。好可怕 ！TSE， 他很紧张，紧张反而更慢。对，我女儿在旁边说：“爸爸，你手不要发抖，可以吗？”他也紧张了。对，然后有时候触碰太久，它会出现2、3个字，然后又要再往后退。好生动，真的生动哦，好可，真的很可怕，很紧张。然后后来在前5分钟要关闭机舱门的时候才好。哇，就这么紧张。那整个飞机都在等你们。对，我一进去的时候，所有的人都在等我们。所以是漏申请，他漏申请了我儿子的。对，怎么会漏啊？对，我也不懂，他真的太有自信，而且我还一直跟他 double check， 他说有啦，他就会这样子，他觉得我很你看烦，他还笑得出来，是不是？我真的紧张到不行哎，好可爱，他还笑得起来，你看他还笑得起来，对呀，是不是？都到了，当然你就是相较之下，雅玲看多保守就好了。是不是？这么热的、这么好玩的地方，穿牛仔裤。牛仔裤。然后下一张，对，连身的夏威夷的嘞，机场，对啊。夏就很威夷。紧张，然后可是你还要调试那个心情，有时候很难，真的很难。然后你要跟他发脾气吗？又不行，因为其实他有些地方跟我年轻的时候，我们其实我们真的是很像，真的哦我们都到最后一刻，而且不小心把时间浪费在机场。你知道，就是到了办好就上飞机就好了，还有什么好逛的？对不对？逛还要花钱，对吧？对。你怎么跟我老公讲的都有实际哦。我后来慢慢的觉得这样自在一点比较好。对，需要的你要抓有一些突发状况。对，我老公真的是，我们也不要特别讲什么啦，现在讲的就是侯昌明了。好，上班拖延屎尿多，害我迟到，超尴尬。上班拖延屎尿多，就是临出门就会想上厕所。不是，我跟你讲，我非常感谢我老公的好意，因为我如果要上班，他如果比如说像现在要上通告，他如果没事，他都会说我送你呀，然后我就说先不用，没关系。干嘛不用呢？为什么？因为他每次送我都迟到，没有开得很慢吗？例外不会吧？不，他是很会拖。他很会拖，比如说，好，中午我要上班，对不对？比如说，好，比如说我1点的通告，然后呢，他就会12点起床。好，12点起床，1个小时时间还算充裕，因为半个小时，你刷个牙，我们弄一弄就可以出门了嘛。他又不用工作，下午也没事嘛。不是，他起来洗脸，拍乳液。然后呢，刷牙刷很久，还要刮胡子，然后还要洗头。我说你送我去上班而已，你为什么要洗头？好慎重哦，真的不懂好慎重。我说我妆都化好了，然后我都香水都喷香了，然后你还在那边给我洗头，是我上通告还是你上通告？急哦，真的好急哦。对，然后呢，我听了都急耶。对，然后我真的急到不行，因为我很慌的时候，我就会开始坐不住焦虑。然后我觉得你的症状都是侯昌明逼出来的。对，然后我就一直很焦虑，然后我就跟他说快一点，快一点。他说急什么？我跟你讲。我是你的前辈，录影没有人这么早到的，还卖弄，是不是卖弄自己的辈分？侯昌明就是社会的乱源。对，然后他就跟我说，
你这么早到，然后你都妆发好，你都要等大家，那你干等不是很无聊吗？可是我的个性就是这样，我宁愿等别人，我也不要别人等我。然后真的好敬业哦。我小燕姐的哲学，真的我习惯这样子，因为我觉得我宁愿等别人，我觉得我都 OK， 我可以慢慢来。可是别人等我，我会很紧张，反而很多事都做不好。对。可是我老公每次他时间都抓得刚刚好，然后开车咻咻咻，然后紧刹，然后我就快要吐了。我说你可不可以不要这样子？我真的受不了，我很讨厌这样。我说我心脏只有一颗。你们的婚姻真的是一个修炼哎。对，然后我还不能生气。我曾经生气过，他就说你要珍惜。你有这么一个好老公，我都会送你上班，你还不要，是不是很讨人厌？这段婚姻很危险哦，很危险。我是觉得，对，所以我觉得是我修炼真的很好。他每次都说我 EQ 很差，可是我真的一直在调整。我听了都紧张，真的。而且你知道为什么我会说你不要送我没关系？因为呢，他有一次送我，我迟到了，然后因为他都没有抓那个阿索比的时间，比如说塞车，好，比如说怎么样这样子，然后那一天就真的塞车。我到的时候，大家全部都在等我，已经坐定了，主持人也在那边都在等我了。然后我就说不好意思，对不起。对不起，那我知道大家都是艺人，10分钟其实也没有很久，可是大家就会开玩笑说没关系，你慢慢来，就等你了。你知道那种感受就会，我很不好意思，我不喜欢这样，我也不喜欢这样。对，太紧张的时候都会出问题。像我太太也是，她要工作的时候，她就会很紧张。所以他慢慢变成一个闹钟狂人。哦，拨闹钟提醒啊。对，就是有一天早上我跟他睡觉睡到6点，闹钟响，我就说哇，你这么早要出门啊？他说没有啊，我9点才要出门。那6点响干嘛？我说对啊，为什么6点响？好了吧？他就想啊，没关系，关掉，我们就关掉，继续睡。6点10分又响，又响了，又去关掉。我就说你到底定了几个闹钟？他说哦，后面还有很多闹钟。你看，他定闹钟是这样子定的。全开哦，每5分钟，对，他全开哎，10分钟、15分钟、10分钟了。是什么样的工作让他这么紧张了？因为他对怎么讲，他怕他起不来，所以他就会定很多闹钟，已经变成惯性了，而且他都是从2个小时起来。可是这样会更危险，因为你前面哪一个是真正的？会惯性的关，对，没错，会关到最后一个。他已经对闹钟免疫了，到最后都是我在醒，他的闹钟都是把我叫醒。你才是闹钟。对。然后我到最后我都会问他，你到底几点要醒？对啊。然后他就会跟我讲，比如说8点好了，就变成是我要设我的闹钟，然后我要把他闹钟全部一个关掉，关掉，设我的闹钟。那我的闹钟响才是他才会醒。他们的婚姻比较危险，你的这样比较1年半而已耶。哎，我跟你说，这种人真的很可怕，因为我儿子就是这样，他早上他每天上课都这样，6点多就开始一直响，5分钟一次，5分钟一次，5分钟响了大概40分钟，全家都醒了，我都醒了，我很生气去把开房门说，你到底要不要起床？我都起床了，真的很欠打哎。老公做家事超会拖，王丽人婚姻亮红灯。之前他跟我抱怨他不知道衣服放哪里，怎么样，然后我说好，这衣架就是你的哦，你就把你的 T 恤把什么挂起来。他说好，我会。还在床上，每天就是看他什么时候准备要把这个衫折起来。他不会折的，这是不要想太多了，这是最令人担心的一段婚姻了，有点担忧哎，有点担比你们还危险。你到底要不要起床？我都起床了，真的很欠打哎。这个习惯不好，真的不好，这样不好。哎，今天这个主题很厉害哦，聊得很烦躁哎，很有共感，为什么？我听到胃都已经酸了，好烦躁，聊胃酸过，聊得好烦躁，松都很难。但是你边听边反省自己哦，你自己曾经做过这样的，我做过。我认为我对我的爸爸妈妈很不好意思，跟着我赶高铁，这个是我拖到最后一刻，然后就飞车过去，飞车去哦，我们这样子还拉着行李，因为好像要下去2天还是3天，在下南部，拉，我们一直拉到这样子，然后拉着，然后再坐电梯，
然后呢拉进去以后，一直到全部人拉进来，我就在那边等，然后拉，来，快，拉进去一个，那行啊，来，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加进去，然后我进去，好可怕，真的好紧张哦，真的而且高铁人不会等你的，他真的我有一次这样子，然后打错方向。真的，我要在台中要回台北，结果一到因为我们又很紧张，我们上去就睡着了，你知道吗？睡醒左营。因为太赶的时候，他其实也不会拦你哦，你上错方向他也不会拦你。只有在到时候出闸门的时候，起来是左营，谁会理？要怎么办？要重新出去买票？对，没有不用买，就再回，不用买，就是再打回去，但要做自由坐，你做自由坐就可以。遇到拖延真的很可怕。上次我工作也是我的工作人员，我在高铁站等他，然后他一直都来不了，然后我就说那我自己先上车了。他果然迟到，他就只能坐下一班，再到工作的场合跟我会合。不怕，就是会有这种人，拖延症的人真的就是这样，就是不急。拖延症有一种是我什么事都不急，他不急，但是另外一个就是太有自信，我说说只要我做，绝对来得及。可是我看到的关于拖延症的研究是跟完美主义有关。哦，因为他就是太想把事情做到100分，可是他又没有能力做到100分，因为那个100分是一个幻想，所以他就干脆不开始，因为他做不到，他也不接受95，也不接受80，就任何不到100分他都不接受，所以他直接0分。可是我老公并没有完美主义耶，你们可以去查一下，因为很多拖延症都是跟完美主义是我老公连接的。并没有很完美主义，因为你知道吗？他就是一个很邋遢的人，他干嘛要吹头发？他吹头发穿得像睡衣一样载我去上班，意义是什么呢？对，的确，他的仪式感，那仪式感。可能是他的仪式感。穿睡衣他可能会在路上遇到粉丝，可能会被他穿睡衣耶。他也没下车啊，这他没下车啊，就车窗摇下来就。我们不要去讨论一个精神病患，好不好？因为一时半刻的想不到答案呐。对，他没有下车，他只是送人，他为什么不戴个帽子就好了嘛？对。戴个墨镜就有病嘛？不懂，好，没关系啦，你们我祝福你们，我祝福你们。大家的让我非常紧张，放话要当主揪，1个月都没成型。放话说要主揪的人，主揪我觉得主办单位，他是主办单位。你老公好，比如说上次一个事件，就是我们朋友新开了一家日式料理店，然后是预约制的，因为无菜单料理。然后呢，我们就一群人坐在那边，然后他说，哦，对，我的朋友开这家店，那我们下次约一下。我说 ，Hello。你连婚礼都不办，我们到现在也没有办婚礼哦，也是因为10周年吗？也是因为家人太多喽，爸爸妈妈都不知道怎么办，就想都想不到，就干脆不要。那我想说 ，Hello， 你连婚礼都不办，你要去揪大家一起吃饭，而且有他的朋友，有我的朋友，然后大家坐在那边就 OK 好，而且我的一些朋友他们平常比较 free 一点，所以他们真的会记在脑子里，然后又好吃的东西，大家都是美食主义者。好啦，接下来他讲完了之后，他说他来统筹一下。1个礼拜过去了，我也没看他在问大家时间，我也没消没息，看看就是他问我，所以你的朋友谁谁谁哪天有空？可是我这边就开始接到电话喽。就我朋友一说，亲爱的，你老公不是说他要揪一组去你朋友的店吗？然后预约制的地方大家都很爱无菜单料理。那天晚上我就问他说，那所以你到底有没有问大家？他说有啊。那我说所以呢？他的回答永远就是一句话，有啊。又回去看他的抖音和 TikTok 了。那我说所以呢？他说还不知道，在等回复。我说等谁的回复？然后他就是只问了1个人。所以他在等那1个人的回复，可是另外一群人，就是我们有4个人，他只先问了1个人他的兄弟，那可能兄弟说等我一下，他就真的在等，可是他并没有先整合说兄弟也拖延症，是，他就是男生，你知道常常会这样，那女生朋友通常都很积极，对，所以我觉得主办的话，我一次会要问每1个人的时间，或是开一个群组，对他都不会，就是什么都要我主导，所以到最后变成是我一直在接到大家的电话，问什么时候要聚餐，然后我每天晚上都会问他一次，然后我又要讲话很温柔，如果我讲话像现在这样，他就会说你干嘛给我这个嘴脸，需要这么生气吗？因为我就会说很温柔啊，没有，因为他就可以知道我平常可能跟人家讲话就是哎，陈哥好，温柔的。然后我跟他讲，我说你到底什么时候要约？然后我的对你没有笑容就不对了。
他是主办者，对我就严肃。可是我平常就是主办者，然后他说你生气了，我说我没有生气，我只是在问。那他说你为什么要咬牙切齿？但是这个没有生气也是假的吧？你生气没有？我没有生气。生气的。我太太也是警察局，你没有你生气哦？没有，我有生气，我只是说话大声。我只是跟你在沟通，可是这很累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是你开头的东西，1个月都过了，然后你就是要等一个人，那你要等多久？等到人家店已经开了1年了吗？然后所以就是为了对，这我们一起去吃件事情。周年庆啊，有什么关系？周年庆，我跟你说，我老公他不适合主办任何东西的，因为我们的婚礼，现在我们结婚2年半，他到现在完全都没有思考，每一次问他，他都说他有在想。所以巴育对，可能真的有一点完美主义。巴育这个完美主义者，这个那逻辑，我觉得认同。他们上次说他那个衣服都没有收的那个也很像。讲到衣服，陈哥 ，Oh my god！ 上次，你今天又来？我跟你说，上次的照片如果对比的话，上次的山比较小，我上次才来，对不对？对回到家到现在，衣服只是越来越多。这是晒过还是烘过的？烘干，可是然后还没有晒，对不对？还是要整理啊我们有烘干机，其实不用晒。可是重点是，他会把一堆东西全部放在烘干机，然后我每天要教育他说，烘干机也只能烘一些些，你烘太多它干不了，所以一堆衣服就是臭的。可是烘完之后这样放久了，它还是会湿，还是会变。对，我很理解，因为他我老公不理解。对这个是我从上次来，然后第2批衣服又上去了。那我现在我其实是很爱整洁的人，可是我觉得就是毕竟大家就是结婚了，需要大家要磨合。我现在磨合到我每天就是看他什么时候准备要把这个衫折起来。曾雅兰控肤妙招，侯昌明再也不拖拉。对付这种拖延症的呢，你就要变成他的闹钟，5分钟提醒他一次，然后我就会坐在电梯门口等他。好了吗？3点55分，我当然会累，可是他比我更累，他耳朵会长茧，他就会准时了。然后慢慢的，哎，他送我上班，我不迟到了呢。看他什么时候准备要把这个衫折起来。他不会折的，这是不要想太多了。这个是他的衣架，我都已经其实把我们搬家了，我把一些东西都已经帮他挂起来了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那这个衣架是你的哦，因为之前他跟我抱怨他不知道衣服放哪里，怎么样。然后我说好，这衣架就是你的哦，因为在别的地方的都已经挂起来了，这是全部空的哦。我说你就把你的 T 恤把什么挂起来，他说好，我会。还在床上，就还是长这样，今天还是长这样，衣服都在这边嘛。这是最令人担心的一段婚姻了，有点担忧哎，有点担忧，比你们还危险。蛮危险的，这不行，这真的不行。对哦，这个大概很难。如果他不认为这是错的话，就很麻烦了。对，可是你们在交往的时候不知道，看不出来。交往的时候不会有这么多衣服啊，而且交往的时候通常就是你知道。你来我家住，我去你家住，大家都带一点点东西，而且我老公每天其实都穿一样的东西，他只是工作有一些衣服，所以他永远都说都是我的衣服。那你就把你的都清掉就好了。我等他清，我为什么什么都要做？他也可以帮我折一些你自己你把你自己的清掉以后，就知道他有剩多少了。然后把他的留在他的位置。我想要大家分工合作，因为这样我不想要就结婚了分得太清楚。哦，不要分得太清楚。我要训练不要分得太清楚，因为常常会变成是这是你的，那是我的，所以你的东西比我少，你就都不用做。那因为这感觉是我的食物，那你就只买你的就对。所以我现在就是结了婚，我觉得大家要共同一体。所以我就是看他什么时候也要帮我折，我觉得他需要训练。就是他不擅长。那你们就约一个时间吧。对，是。其实我跟陈哥这样永远，其实上个礼拜我才传了一个简讯给他，我就说做人不要拖拖拉拉，不要只会想，然后要实际去做。我说你的整洁概念我真的没办法接受，惊叹号。我说就是自律很重要，他很自律哦，他都会运动哦，身材很好哦，跟 Terry 一样哦，很奇怪。要运动就是很有自律，每天都会固定。那可是你看做这样的事情，那我说整洁其实是代表一个人的自律。
那我说你这样子我没有办法接受你。然后其实他后来没回我，可是第2天他说，老婆，我今天结束什么什么完了，我回去再折衣服。OK， 我们店又忙到他其实真的忙到白天天又亮。开什么店啊？然后他回来就是我们的酒吧啊，可以小酌唱歌的沙发酒吧。哦。然后呢，他就回来，然后早上天亮，他说，老婆，我今天太累了，所以今天不折衣服了，明天再折。可是他有听啊，他那天我传那场简讯，他有听，我觉得有听也不错，起码有回应，有听，而且他有回应，他说我会明天，就是折衣服这种想法，他每天都有。有一个点是他在这件事上没有得到某种他觉得开心的成就感，因为练身体是马上大家都会称赞。是，如果他折衣服，你就可以给他一些好处。哦，好处。老公，这些你都折完，我就给你，给你好处。这样你在教什么？我是说他要有一些看得见、体验得到的好处，这会增加他去完成这件事情的动力。一个动力要有奖励性跟动力。对，动力。maybe 重赏之下必有勇夫嘛。对，我相信。拖延症，因为每个人的程度状态不同。可是你没想到他是可以被对付的。对付这种拖延症的呢，你就要变成他的闹钟，5分钟提醒他一次，5分钟提醒他一次。可是这样也是会疲乏。这样你也累。我跟你说，我当然会累，可是他比我更累。他耳朵会长茧，他就会说：“好的，我知道了，再5分钟，我 OK，没问题。”你知道吗？因为他不想再听我讲了，所以他就会说：“哦，好，我知道 ，OK。”对，然后我就会坐在电梯门口等他。好了吗？3点55分，这样我就会这样准时报时。这个跟我们小朋友的那个很像，比如他玩玩具，你要玩多久？对，我觉得可以这样子，我觉得好像可以。是，你自己说，不要我说，不要说，对，再玩10分钟，就是我讲，你讲，你要玩到几点？结果他一说多了15分钟，你看2点，你希望2点半，结果他说2点45。就2点45，对，只要他说到做到，先让他练习说到做到，对，他只要没说到做到就处罚他，对，而且我会提早，比如说比如说我们是40分的时间，我就会跟他说30分，我给他10分钟的阿收比，因为这样子反而我觉得你也不用那么累，他很容易准时，对，他就会准时了，然后慢慢的，他送我上班，我不迟到了呢。现在可以了吗？好开心哦！我今天没有迟到，他有送我，是不是很棒？开心哦！对啊，这是紧迫盯人。对，但你不要紧迫，你不要给他压力。你要说你这样子报时才没有紧迫。没有，我说3点55喽。你要很微笑，真的很温柔。如果你跟他说3点55喽，他就会不爽。因为侯尚明吃软不吃硬。对，所以你就说3点55喽。侯尚明是典型吃软不吃硬。真的，他是可以跟你硬杠的人。对，他说老公4点喽，他说好，我知道。我觉得就是最传统的，就是最有用的，是什么？就直接拿这个传统闹钟，我就把他的所有的手机的闹钟都关，因为他对手机的闹钟真的都免疫了。这个很棒，我就把它关完。他那个不叫免疫，那叫疲乏。这个真的很吵，这个真的很吵，你们听一下。这好怀旧哦。就这种声音才会真正让你醒。很大声呢，他现在是没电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个快没电了。这会很烦躁，而且它会一直这样子，你就会觉得哦。这个是应该电力不够强。你知道现在市面上有出现闹钟哦，就是比如说它是个哑铃，然后它响的时候你一定要举，不知道是10下还是15下，它才会才关得掉。然后有的是会到处乱跑的，会跑，你一定要追到它。对，它响的时候你一定要追到它，这个好重要，它才会停。一定要让你爬起来。对，这个你看不到。不然一直响，对，你知道这个吗？我不知道这个，但是我觉得我听说对于小朋友爱赖床这个很好用，他就一定要起来，对，就赶快去抓你的闹钟。这个我想买，这蛮好的，收紧得到，我觉得需要，应该会是你起床吧？没有，我放了哦，因为我知道他不醒来，最后就吵到我就放了之后我就出去了，我就去客厅干嘛？就是他想到他关为止，我就不关了。对你一定要出去，要不然的话你会被踹到床下去。老公爱拖自食恶果，罗美玲冷眼旁观。我看到一只会
会飞的蟑螂，然后我就跟我老公说，你处理一下。我说哦，好，那我就是下班的时候去买药，我放着不管就让你自食恶果，一直到有一天他在吃宵夜。那你打算要去买药了吗？我等下就去买。我就放了之后，我就出去了，我就去客厅干嘛？就是他想到他关为止，我就不关了。对你一定要出去，要不然的话你会被踹到床下去。对，去关啊，哐！你就飞走。他下次会找方法治你，他塞耳塞。对，哦，有可能哎。对啊，那不然他就得承担他自己迟到的后果了。没错。所以我觉得还是要让他养成习惯，让他养。对，迟到就迟到。都是要改变那个习惯了，都是它都是习惯问题。它就是拖延是一个不好的习惯。对，没错。要把这习惯改掉，找到方法而已嘛。紧迫盯人是一个，对，但是是温柔的。对，紧迫盯人，温柔的提示。没错，温柔。然后这边是让他换一个闹钟声响。对不对？改变他对手机的疲乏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是应该。一段时间改一个。要不然我从来没有看过人家定那个闹钟定一排全打开的。我设定一些时间，每15分钟，然后全部打开来。这倒没有看过。其实你不关，它9分钟就会提醒一次。对啊。可是我真的不行哎，我觉得这样好吵哦。有听久了会疲乏哦，是会疲乏。研究一下闹钟这个，疲乏的话换个声音是对的。我的部分我就是你摆烂，那我也摆烂给你看。我放着不管就让你自食恶果。哦，那你要看事情吗？不能每个事情都这样。对，当然，这小事啦。但其实我也可以处理，但是因为他一直说他要买，比如说像现在夏天不是很多蚊虫啊，然后小蚂蚁啊，或者是蟑螂啊。那之前就是我已经看到蚂蚁在我们家，因为之前我们搬到那个家的时候就有看过蚂蚁，但他有去买一种就是在家里放的蒸汽。然后家里所有的东西就是那个生物，对，他有放过一次，那时候我们都还没有那水雾的。然后我们回来之后就看到他们的尸体就清理就好哈。然后今年的夏天我就说，哎，奇怪，我们那个蚂蚁已经6年没有出现了。我说家里有蚂蚁，你处理一下。他说哦，好，那我就是下班的时候去买药。我说好，那记得要买。然后说现在家里有宝宝，我们不可以用太毒的，所以那个水雾的，对，先不要。他说那我就去市场买个什么樟脑啊，然后或者什么某某那个什么无患子的啊，有放置型的，他就用喷的。没什么。我说哦好，因为怕宝宝爬起来会抓，然后我说哦好吧，那就你处理哦，那我就不管哦。那一直到有一天我在阳台晒衣服的时候，我看到一只会飞的蟑螂。这么大只的蟑螂，你比的是老鼠还是蟑螂？真的是蟑螂，就是那种很大的，这么大只，然后会飞。然后我就跟我老公说，不行，家里已经有一只会飞的蟑螂了。然后那天那只我已经处理掉了，但因为有一只一定会有其他只，我就说你一定要赶快处理，要不然我觉得这真的很严重。对，某天晚上我在洗澡。我听到2个小孩，老大、老二，8岁、4岁，在客厅大叫，然后还来敲我的浴室门。我说我在洗澡，我现在没办法帮你处理。他说妈妈有蟑螂，它飞到那个天花板。然后我心里想说，天花板我也没办法处理啊，怎么办？重点是因为有那个间接照明，它翅膀一在那边就叮叮叮叮叮，它一拍，然后就很像我们家的那个灯坏掉，叮叮叮叮叮，还有声音。然后我就觉得真的很可怕，但我也处理不了，因为实在太高了。那一直到我老公下班回来10点11点，他在吃宵夜，他说没关系，那我们等他出现的时候，我们再用这个电蚊拍。我说，所以你今天还是没买到药吗？他说，我下班实在太晚了，那没关系，你先拿这个。我说，哦，好，我知道了。那你继续吃你的宵夜哦，我去哄小孩睡觉喽。然后我就去房间了。表情看起来好狠哦。我就想说，反正我也讲了嘛，我也打不到，那就是看到底最后事情会怎么发展了。我就去哄小朋友睡觉，然后过没多久，果真我就听到一个很粗犷的男人在客厅喊蛋。我说什么事情啊？蛋。他说蛋。对，他说蛋。我说什么事情？我就看到他的那个餐盘有汤汁、卤汁哈，卤味的卤汁在那边。戏水，蟑螂戏水，蟑螂飞进去了。对，飞进去，前提是他先打到他的嘴巴，再进去。舒服了，我舒服。
你打算要去买药了吗？我等下就去买，可是现在也没有开啊，你只能明天去处理了。对啊，哎，雅来学一下这表情，来，真的，那脸好狠就放，真的就像这样子放。我不会，因为我是抓蟑高手。你以后有蟑螂要抓，我都可以抓。我说这个事情放开，到时候就是这个概念，你要面对什么事情，用这个 let it go。可我不行，因为我觉得我只要没做，所以啊，你不这样子，你不这样，你的病不会好。就会很紧绷，太紧绷，我就是想会赶快把它我就是放一个太很严重松，让你处理。哦，对啊，像他这样，所以我家所有的大大小小的事都是我在做，家里抓蟑螂什么的，我老公也都没办法。蟑螂高手是什么意思？怎么样叫抓蟑螂？我很会抓蟑螂，他是阿妹啊，直接用手这样徒手抓。我不会徒手抓，可是我很会抓。比如说，只要蟑螂在那边，我可以用拖鞋这样咻啪，然后它就掉下来。怎么可能？真的，我可以这样子。然后我很多东西我都会抓，我家里很多有时候很多昆虫什么的。然后我女儿，你家是不是有纱窗的？有纱窗。为什么会有很多昆虫？没有，因为阳台不是阳台有时候会跑进来。哦，对，阳台会跑进来。对，所以我很会抓蟑螂。对啊，小的我可以徒手。对，小的我可以，可是大的我不行。可是我很会用那种，比如说天花板有没有？看了不会怕啦。对，有些是看了就躲起来了。对，它在天花板，我就会用梳有没有？然后抓平衡感，然后它就掉下来了。好强哦！治疗另一半拖延症，人妻狠招吓坏祖雄。账单你可不可以用完就放回去？他跟我说，因为还要再用，所以账单就是一直跌。他说我会处理，我说现在就整理一下。这样蛮可怕的，会背脊发凉。就会用梳有没有？然后抓平衡感，然后它就掉下来了。好强哦！哦，因为天花板你打不到啊，你只能用丢的。是不是很厉害？拍完之后那个书不是会有那个尸体的那个印记？对啊，没有关系，我再用拖把涂一涂就好了。书上面呢？有书上面我就拿不要的书啊，拿不要的书啊，杂志啊什么。我小时候是拿那个以前有一个表姐在台北考高中还是大学，她考完之后走了，那留了一堆书哎，就留在我家，哦，厉害了。那个书你去看，只要够厚啊，你看第8页啦，第28页里面都有夹蟑螂。我都打开一下，然后我就不管它，然后再等我爸回来看到，只要地上有书，翻开下面就会有蟑螂尸体，有唾液，这变标本了。但是我爸没有注意到，然后我看到之后，然后我就在整个这样嗲起来，放在家里面，我就无法。所以一本书里面可能会有5、6只啊。我就会怕，就是因为有一次我上学，那时候我们住平房嘛，因为小时候家里面就住那种眷村平房，我一下楼，2楼是睡觉的，然后一下楼，然后要上厕所，我就开厨房的灯，一开，然后砧板上1只啦，洗碗槽里面2只啦，墙壁1只啦，地上2只，一个他们都晚上出因为早上6点嘛，他们在开，早上6点嘛，随便算都5、6、7、8只这种，打扰到人家我是整个吓傻以后，然后就拉起来，我就没上了，我就去学校上厕所，我就大概是那次被吓到了那次，我就对上会有阴影。不会啦，我们为母则强。你很强啊，超强，你非常强，为母超强。我觉得治像这样子的一个拖拖拉拉的这症状呢，我后来就是变成我是当背后灵，因为你好好，对啊，你好好跟他说，他都会说好。我也有试过，他都好，他也很乖，都好。那可是他真的都没有在做这些事情。我比较大的问题就是家里的一些账单或什么电话费啊、瓦斯费啊那些小东西，你说你会付，你要么就跟我说你不要付，可是他说没关系，我来。然后可是我们的信件就会放在。你知道我们家有一个餐桌，其实是一个很美的古典的餐桌，可是现在已经看不到桌面了，因为他把这个餐桌变成这是他的办公桌了。哇塞！这其实是一个圆形的，然后木头刻的很美的餐桌，可是这就是他的办公桌。我跟他说，你电脑啊，你账单你可不可以用完就放回去？他跟我说，因为还要再用，所以账单就是一直叠。他的药又很多，因为他就是又肠胃不好啊，然后又感冒啊，所以这就是就有点像老兵的
办公桌的概念，他东西都要在他的前面，然后就叫他收，他也不收，他说我有摆很好，然后我把这些账单上次就是放在他电脑上面，你知道回来。他又给我摆到旁边了，就是你看到那个草莓，其实那是放卫生纸的，他后来变成是放信件的，那是个 napkin holder。哦，我看到了，我看到了。所以就是我放在他电脑上是要他处理的，所以这怎么办呢？我就是会等他回来了，因为我已经压抑了1个礼拜。那时候因为会计要来跟我收信件一些东西，你东西要告诉我信件有来，你要告诉我，这样子我要打开来，我要把会计给他的要给他，或者是要付掉的付掉。要干嘛的？对，然后后来反正那一天呢，他回来，我说这些东西，他说我知道，我看到，我说你看到，所以呢，他说我会处理，我说现在，我明天就要把东西给会计，现在，所以他就是坐我像的位置，我就站在他的后面。基本上他就知道我就这样，然后他就只能回头说干嘛？我说没有啊，现在就整理一下。我就是背后领，然后就是说不需要就撕一撕丢一丢。哦，好，我跟他后来就整理好了。他需要我站在后面当背后领，因为他没有办法，因为他已经告诉我没有人鞭策他，是他需要就是我真的就是在旁边鞭策他，告诉他你这个要不要，那个要不要，我们是一张一张的对。这样蛮可怕的，会背脊发凉。可是我跟你讲，我教你一个方法，如果是我就会跟我说，这些东西都是你的，要不要？不要的话，我全丢喽。那个脸，哇，那个脸，哇塞！你真的会丢吗？我真的会丢。哎呦，我曾经就丢过。账单这样丢掉，真的我就直接丢。然后他就说我还没有缴哎，我说你自己说你不要啊，我就全丢了。够狠哎！哦，我说你不收我就全丢了。因为刚刚那个蟑螂的那个嘴脸，对，真的，因为你在不同地方，对，真的，因为你越站在他背后，你不可能永远站在他背后，所以你要养成他的习惯，是你的东西你要自己弄，你不弄那我就全丢了。就是这样子，他吓到啊，这是我的东西，我自己来，他就会赶快弄。像教小孩一样哎。我们国中上英文课就学的第一句谚语啊，If you can do today, never put until tomorrow。怎么会有东南亚腔呢？亲切感，泰国腔呢？正如同啊，这个美国的作家马克吐温他曾经说过啊。改变虽然是痛苦的，但是不改变却可能是致命的。中文不错，会致命。在改变的过程中，你一定会发现哦，生活的一切竟然会如此的轻松美好。没错，慢慢的改变，只要你开始做，哪怕每天0.01的改变，生活就会产生不一样的结果。对，祝福大家，祝福你我，好不好？罗大人，下次见。See you。中国台 YouTube 频道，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最新的女王大人哦。本节目特别感谢科补，再忙也有好起色。